摆就是水若雨量赶落来了后，接伫咱遮住户变做水拢排袂过，对水沟变做讲算无用无咧用。系啊，算农地。南投市三星里文化南路233巷，巷口内将近4-5甲地全部都是建地，当地的住户全都仰赖巷口的排水系统。但因排水系统过短，又位处低洼地区，只要雨势一大，巷口就容易淹水，让当地住户苦不堪言。因此，当地里长及民众向议员尤宏达陈情，希望能够打通排水系统，以疏解淹水之苦。阮的文化南路233巷就是讲，这厝差不多要有4-5家的住宅区，住户了来申请拜托议员讲，要甲拍过对面上主要对面就是农业区，算无咧使用的沟啊。咱若讲有早甲233巷的水扣过对面变成咱文化南路这条沟就袂阁压水起来啦。所以讲拜托咱县府这边解决咱这民生问题安尼啦。由于长久以来淹水及积水问题一直没有解决，以至于雨水夹带的泥土、黄沙都积在路面两旁，恐造成事故的发生，让住户及用路人都相当的头疼。议员尤宏达接获民众陈情后，立即与县府权责单位到场会勘，并期盼权责单位能够妥善处理，解决居民长期以来的困扰，也还给用路人安全的交通环境。每一次若是落大雨的时阵咱的雨水若排无路，拢排来伫咱这个大路文化南路的这个路面，这住户非常的困扰水拢排袂出，接伫遮会使讲险象环生。因为咱连这文化南路较早咧规划的时阵，江边面的水沟造成对面农地部分这水沟拢无咧使用，水拢接伫这边所以讲咱即摆打算要甲拍一条水沟过迄边，连接互咱的水引流倒遐去，避免着咱遮尔济住户来造成咱这个饮水的这个痛苦。期盼县府相关单位能倾听地方声音，解决长期以来的问题，让民众能享有一个安全舒适的家园。民意新闻庄明君南投采访报道。